小秘女人商量3.0七块钱采访系列。之前的每一期节目呢都得到很好的反响，在这里要感谢每一位观众的大力支持。好，我们看到三位在补妆当中。好，已经准备好了吗？好，马上看到了。好的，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你正在收看的是《虐女与商量》第三季的录制现场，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有请 TH Boys， 欢迎三位。刚刚三位拍摄就是也特别辛苦，我们到另一个房间继续进行采访，好吗？好。小心啊！我刚刚说你记住啊，别说漏了。你话筒拿在手里呢。咱们前面那个机器可以再调一下吗？对，调好看的是吧？三个三个，你喜欢想改变吗？这样可以吗？不是好，都翻过来。OK， 好的，我们的节目正式开始。来，我们先跟观众打个招呼吧。好 ，Hello， 大家好，我是王俊凯。我平常喜欢 kiss。Hello， 大家好，我是天天被虐的王源。大家好，我是易烊千玺。好的，欢迎三位。我们都知道小凯在我们录第二季的时候，因为参加高考没有来接受我们的采访。那你们两个高考后第一次见面是什么样的场景？因为平常都只能视频嘛，所以就看到真人会比较激动。很激动啊。原先我担心他太辛苦瘦了，然后捏了一下脸，发现圆了，见面就捏脸了。好的，接下来我们来问一下粉丝提出的问题。三位每天早上睁眼的第一件事是什么？早上睁眼的第一件事是什么？帮我盖被子。对，就千玺每天晚上都会踢被子。对，我就带着早餐去隔壁找他们吃饭。对。所以基本都会安排你们在同一个房间，对吗？就他们都会提前安排好的。好的，接下来这个问题，请二位列举一下对方身上特别吸引你的优点。其实要说优点的话，只要是他身上的就都很吸引我。虐不虐？就说虐不虐。长得帅。对，长得帅，有腹肌，关键是腰还好。我能说出5个出来啊，还有2个，一个就是浪漫。还有一个特别恋家，此处应有掌声，对不对？千玺呢？你可以说说。腿很长，然后长得帅，长得帅我说过了。那你说的是我说的是你好看啊，这么对啊？都听你的。然后高，比例特别好，差不多了。下一题啊，分享一下你们吵架的经历，最后是怎么解决的？是这样的，就大家都知道千玺冬天不穿秋裤嘛，然后我们在长沙拍戏的那个冬天就特别冷，然后我给他的秋裤他也从来不穿。对，就每次他因为着凉腰痛了，我就会和他生气，然后他看到我生气了就会找王源要手机给我发一些就特别可爱的道歉的那些东西。其实王俊凯特别好哄的，就每次他一生气我就发自己的表情包过去，他马上就不气了。那一定是因为千玺太可爱了，小凯只要一看到千玺撒娇的样子就什么气都没了，对吧？小凯，你这样宠着千玺，你不怕把他宠坏了吗？其实除了千玺以外，我对别人是从来不会这样纵容的。对，所以你们之间一般是谁主动去低头认错呢？这个要看具体是谁的错了，谁的错就主动一点，非要用某种武力解决。这就开车了吗？就比如说吵得特别凶的时候突然堵住嘴啊。会偶尔会。那圆圆有什么想说的吗？不对，我一般直接采取扑倒解决问题。对呀、我说什么呢？每次他们俩一吵架，千玺就会抱着他的玩偶过来找我，就和我一起睡了嘛。然后第二天早上等到我起来的时候，就是要么半夜被王俊凯就拖走，要么直接自己去找王俊凯去了。总之永远不知道半夜发生了什么，是吧？对，千玺你对此作何解释？你说半夜干嘛了吗？这不能说吧。是我为什么半夜跑回去是吧？
就因为来得很匆忙，然后就很多东西落在那个房间了，没拿过来。这个圆圆最有发言权。这个大家当段子听听就好了，毕竟我以后还要在夹缝中求生存。你是不是刚说了？关爱小天使，你放心，有就行。还有很多粉丝朋友们想知道啊，就你们去年生日发黑照互怼的时候，为什么小凯你最后选了那么温柔的一张来回怼千玺呢？对，这个我就必须哭诉一下，平常千玺有多么暴政，因为我真的其实就是不想睡沙发。对，千玺一生气就不让睡沙发，然后王俊凯后来和我睡就只能睡沙发了。就千玺还特别喜欢把耳机线啊、数据线、乱糟糟的就塞进我包里，然后心情不好了就不让我讲。听说小凯下个学期就要搬到北京去了，我想问一下千玺，这个决定中间有没有你们俩之间关系的考量？有，他有跟我说过，对，之前商量过了。是不是因为你明年要闭关了？有关系吧，就见面方便。对，其实千玺就想我了，会有点。相信有这样甜蜜的助理，千玺一定考出了特别好的成绩。好，最后一个问题。千玺，你对于网上最近盛传的红尘糊了这件事儿有什么看法吗？其实我个人没有很强的关于这个的概念，但是怎么说，就未来真的什么都有可能发生。然后就我本人来说，我真的觉得能和他在一起就够了。好的，感谢三位接受我们今天的采访，我们下期再见。